哎，Kim 姐，我看你每次跑步哦，你都跑多久啊？大概1个小时左右。啊，那你这样子跑，你的膝盖不会痛哦？我觉得还好哎，只不过我打乒乓啊，如果训练的次数比较频繁的话呢，那我的半月板就会发炎，然后我的膝盖呢就会很不舒服。真的，因为我听说膝关节炎跟运动是息息相关，所以今天好好来了解一下。膝关节为什么容易受伤呢？可以吃什么缓解疼痛？置换手术是唯一可以痊愈的途径吗？中医针灸适合怎样的患者？膝关节的保护方法和食疗一起学起来，全部在这一期的医疗大小事，一起长知识。哎，Kim 姐，你知道吗？以前我跟马哥录小毛病大问题的时候啊，我们都是站着。坐着。来，3位评审笑容，我有一点担心，他的笑容的样子好像3个都错了。然后是从早录到晚，所以到晚上的时候，哇，我膝盖不可以，很痛啊。可怜啊。对，国王也是吗？没有听他这样讲嘞。哦。干嘛？怎么了？会不会是跟体重有关呢？怎么可能？我是有运动，因为以前我是下午队打篮球。对，就是打篮球会跳吗？哎呀，我懂了啦，不用再解释了啦。跟体重没有关系。我知道，我们还是请专家来为我们讲解吧，好不好？有请骨外科陈振强医生，欢迎郑六月，还有钱汉群，欢迎3位。来，医生好，2位朋友好，来，请坐哈。好，哇，我们2位艺人嘉宾都有感觉哦，对不对？汉群感觉是有运动的啦。有。那其实我听说汉群前阵子做了膝盖的手术，所以到底是发生了什么事情啊？小时候大概18岁那年，当模特儿嘛，就站的姿态就必须把整个身体那个 weight 放在左脚，然后踢足球。我是守门员嘛。踢球的时候呢是右脚踢，我还以为右脚是出力发力的，所以伤会在右脚，其实在左脚。对。然后有一段时间呢，我大概是92到94 kg 的时候，是那么胖。我去打羽毛球，为了减肥，哪里知道呢？越打越糟，就是扣杀的时候呢。landed 的时候呢，就是用左脚，所以整个位就压在左脚。你的左脚后来是怎么样？我好几年没有睡好了，大概有4、5年了，都一直痛哦，一直痛，有时候半夜会起来。所以照了 MRI 之后，就是那个骨呢中间那个 jelly 已经完了，半月板，半月板对，然后那2个骨呢已经有一点少许的摩擦了。所以后来医生怎么建议？把一半的骨给去掉，然后用2块铁放上去。我可以看一下吗？可以。哇，很长一条哎，这感觉是一个大手术嘞。那6月本身也是有运动的，打羽球对吗？有，就是我本身的话，之前跟朋友一起打啦，大概1个礼拜打个2次，然后每一次2个小时左右。是。可能有一段时间没有运动，然后我就会觉得说，一打了我就觉得膝盖痛。想要请问一下医生，我们全身的关节这么多，为什么膝关节是最容易出现问题的呢？我们在新加坡呢，1年都有2000到3000个病人，做关节置换手术，就像汉群这种。对。为什么会有膝关节会这么多毛病呢？是因为我们膝关节所支撑的力量是人体的1.5倍到8倍。哇！所以比如说呢，一个50公斤的人，他在深蹲的时候呢，膝关节要承受的压力就差不多是400公斤。哇，400公斤啊！对，所以过了反复的累积呢，透明软骨就会慢慢的退化。损坏。对，是。人在运动和日常生活时呢，膝关节也需要反复的转换方向，对，也会容易受伤到里面的韧带和半月板。随着年纪的增长，膝关节也会继续的摩擦，所以这样的老化的现象呢，会导致透明软骨受损，导致会有关节炎的情况。了解，就退化了。好，那接下来就考考大家对膝关节的知识，好，马上进入迷思环节。All right， 好。第1题，关节炎可以通过补钙来减轻症状，真还是假？请作答。好，真假？哎呦 ，Kim 姐，不可以补钙啊？为什么？我觉得关节炎是你的骨跟骨之间的一些磨损。那你补钙的话，我觉得它没有办法帮你缓解这个关节炎。OK， 好 ，calcium 我觉得可以试试看哦。calcium， 因为我是很喜欢喝奶的人，所以对我来讲这是很重要的。我也是觉得有补好过没补。来，医生，答案是真还是假？金姐，你说的对了。OK， 哇，不能补钙，不是不能补钙，可是这个是很常见的一个误会。退化性关节炎是影响到我们膝关节以内的透明软骨，跟我们的骨质是没有什么关系的。钙是补你的骨质啊。对哦，不一样，补错地方了。是。不要乱补啊。医生，
glucosamine 可以吗？ glucosamine 是一个很普遍的治疗方法。我们的医科研究显示 ，glucosamine 呢或者葡萄糖胺对膝关节炎的疼痛跟僵硬是有一定的作用。效果就因人而异吧。吃那种像是猪脚醋啊，它不是有很多那种软软的东西啊，那个就是胶原蛋白，像那种东西的话，也是对膝关节也有帮助的嘛。对啊，胶原蛋白跟葡萄糖胺一样，对退化性关节有一定的效果。它也是制造透明软骨的一个基本用料。可是透明软骨一旦受伤到呢，就不能再重生，所以吃这些补助品都是为了缓和膝关节里面的疼痛跟僵硬。可是如果我们以摄取猪蹄或者鱼皮来吃那个胶原蛋白呢，我们也会在同时摄取很多的卡路里。如果真的要吃的话呢，就把以下的那个脂肪层去除掉，单单吃皮就好。对，接下来迷思2哈，关节炎患者不应该运动，真还是假？该运动，该运动，该运动是假啊，对。OK， 所以6月你是该还是不该？不该，不该，真的不该，不该就真。OK，那你也是假。OK， 好，来，我们先问6月好。对，关节患者为什么你觉得不该运动？我觉得你生病就是应该要先休息啊，让他身体恢复了之后，然后才去锻炼你的肌肉嘛。哦，那所以我是觉得先不该运动。汉群，我觉得运动是很多方面的，运动来 build 他的 muscle， 其他的地方也需要运动嘛。完全不运动的话，我觉得就是越来越弱了。2-1，6月答错了。很多病人呢，一旦有了关节炎，都说膝盖疼痛，不想运动。对。可是如果你不运动的话呢，体重就会增加，膝关节压力越高。膝关节里面的滑液也不能循环，不能滋润里面的透明软骨，这对透明软骨也是不好的。如果不运动的话，肌肉会萎缩，肌肉量会变少，膝关节的支撑的能力也是会比较少。所以会容易受伤。我们应该是做适量的运动，比如说是 Pilates、Yoga、游泳，都是适合患者。在游泳池里面来回的慢走啊，对膝关节很有益处。这是真的吗？这是对的，因为水的浮力可以帮助支撑我们身体的体重。可能你的体重原本是50公斤，对，在水里面就可能就有20或者30的减一半这样。减一半。下一个迷思了哈。好，来第3题，少男少女也会患上膝关节炎，真还是假？这个太容易了。少男少女来3位都真啊。好，来君姐先讲。尤其是运动员啊，你常常在做训练啊，所以那个膝盖关节更容易磨损，所以很有可能啊，或者是你的姿势错误，你也是很容易受伤的。OK， 我觉得发炎这个东西应该是不管几岁的吧，所以少男磨损都会这样。对，好，给他拿1分吧。3位都错了。3位都错嘞。不可能，退化性关节炎是所称是一个退化性的情况，所以少年少女他们的透明软骨、韧带、肌腱都非常的健康，所以还没有时间导致他们有退化性关节炎的情况，很耐用啦，对，他们还年轻，很耐用啦 ，OK。如果你是伤到了肌腱或者伤到了透明软骨呢，以后年纪比较大了，就有可能会有退化性关节炎的情况。最年轻的膝关节炎患者，你看过是大概几岁？最年轻的患者是32岁。那下一个迷思哈，大家加油哈！来，天气湿冷可能会造成关节炎患者疼痛加剧，真还是假？这我不知道。OK， 我觉得假，真假。来，6月，我每次听到是人家讲说，下雨了有风湿啊，然后就会脚痛，所以不是没有关系。每次听老人家讲上哪里关节痛啊，什么天气冷啊，天气他就觉得，所以我感觉好像是这么一回事。OK， 好，就是亲身经历这样啦。什么亲身经历啦？我亲身经历真的是。你本身下雨天气冷湿冷会痛哦？我会痛，冷气我也不开的啊。我其实睡觉是不开冷气。哎呦 ，OK， 那我们就问医生了。来，答案是真还是假？答案是真。哇！不好意思，你保持0分了。哇！
对，其实这个情况呢，不限于是关节的情况。如果骨头呢、肌腱有受伤过后呢，都会经常会感觉到这样的情况。因为天气变冷，快要下雨的时候呢，我们周围的气压也会下降，会导致我们膝关节里面的软骨肌腱跟韧带膨胀，导致会有酸痛的感觉。我们就在天气要变冷的时候，或者要下雨的时候，就做一些暖身或拉伸的动作，就能够帮助到。OK， 所以我们的迷思环节来总结一下 ，Kim 姐3分第一名，哇，大家汉群2分，是，然后6月0分，也是鼓掌。对，表现很好，我喜欢。那下一节呢，我们还会有这个中医跟我们分享观点啊，那我们稍后回来，稍后再见。欢迎王小兰中医师加入我们的讨论。欢迎，大家晚上好。是，我也问一下王医师哦，就是膝关节炎呢，主要的症状有哪一些？病因又是有哪一些呢？主要有这个膝关节的疼痛，还有肿胀，还有僵硬，导致这个屈伸困难。严重的话，病久了。它还会导致这个关节的变形。那病因呢？病因是什么原因呢？主要有3个方面：损伤性的膝骨关节炎。那么第2点呢，就是风寒湿气侵入到关节内，所以患上那个风湿性的关节炎。第3点呢，就是关节的退化。OK， 随着人这个年老就体衰，它的关节磨损就会容易患上呢退化性的膝关节炎。那为什么有的人就是每次他的关节会有咔咔的声音哦，但是不痛？这样的话是不是有什么问题？关节之间和软骨的表面，它会在你屈伸运动的时候，它会发生这个摩擦，它就会发出比较清脆的。咔咔的这样一个响声 ，OK， 这是正常的。假如说你这个关节你一伸一推，就都会发出咔咔的响声，同时也有关节的疼痛，对，或者是肿胀，一般认为是关节内软骨的损伤。从中医的理论来看在本地为什么呢？膝关节炎的病人比较常见呢？如果说从本地的这个气候呢是多雨。潮湿的，然后天气又炎热，所以室内的环境又是冷气的环境，又加上我们自身的这个膝关节它是一个皮包骨的关节 ，OK， 局部的肌肉还有脂肪，都比较少，所以它抗御外邪的能力是比较差的，风寒湿气就很容易从膝关节的空隙进到关节里，影响了关节的气血的运行，导致患上风湿性膝关节炎的几率会比较高。哇，王医师，请问你今天为我们带来了什么好料呢？这是牛膝猪蹄汤，牛膝就是这个药材，它是一个根，对，根来的，主要功效呢是这个补益肝肾、强壮筋骨的作用。还有一个主要食材就是猪蹄了，胶原蛋白含量比较丰富，能补关节软骨啦。其他的食材就是生姜，适量，还有葱白。黄豆增加蛋白质和口感然后也可以放料酒这个是甘草，甘草我们中医叫调和助药，而且是比较甜一点，它也是有补益作用。这怎么煮法？把这个猪蹄要切成小块，然后清洗干净，放在水里面焯水了，加点料酒你也可以放点姜片去腥。把它的浮沫捞出来以后，再把这个清洗一下，就全部一起放在砂锅里面，加入适量的水，大火煮开，小火慢炖。我这煮了2个钟。哇，好香我觉得它有一个甘甜味。它的猪蹄你是炖得很软嫩的，对，它不会说太硬。对，我觉得很好喝，像刚刚腾哥说的那个甘甜味，小朋友不可以吃吗？还有这个汤，还是都可以吃，还是可以啦。假如有高血压、胆固醇高的人就不适合吃。
好，那问一下医生哈，那目前西医方面有哪些治疗方案呢？对于退化性关节炎，一般来说可以分成2种治疗方法。OK 一个就是保守治疗，一个就是手术治疗方法。 OK 所以病患初期时，我们就可以用保守治疗方法，以药物来控制病人的症状。就比如说呢，吃一些止痛消炎药，也可以在皮肤贴一些药布，舒缓它的情况。可是如果这些都没有什么用的话呢，我们就可以考虑在关节内注射。一种就是类固醇注射，它的效用是非常的快，也非常的好。可是呢，它不适于常用，因为会有副作用的情况。另外一种注射的方法就是用玻璃酸钠。玻璃酸钠呢，就注射在膝关节里面，可以补助膝关节的滑液的作用，舒缓里面的疼痛跟发炎，可以耐大概6到9个月的时间。另外一种就可以注射的就是自体血清。OK， 这个血清里面含有生长因子，可以加速透明软骨复原和修复。也可以像其他的注射一样，舒缓膝关节里面的疼痛和僵硬的情况。跟其他的注射的不同就是它可以耐2到5年。所以我们吃了止痛药，做了这些注射的同时，也应该做一些物理治疗。我们也可以做一些生活上的调整，比如说减轻体重、减轻膝关节里面的压力。也可以做一些适当的运动。这些以外呢，也可以用一些辅助器材，如手杖等等。更严重像汉群这种要手术的话，有哪些选择？手术治疗有几种，一个就是微创的关节镜手术，另外一些手术方法就是一个截骨的手术，就把膝关节下面这块筋骨切开，重新的定位，把膝关节内侧的压力转到膝外侧那里。可是大多数的患者呢，都会选择关节置换手术。关节置换手术一般来说呢，就是把坏掉的软骨跟骨头切除掉，注入一个人造关节，上面一块铁片，下面一块铁片，跟中间一层塑料垫。可是有些病人呢，整个膝关节都有问题，那就应该做一个全关节置换手术。这个就是给很严重哦。对，这是大手术吗？算是大手术，可是也是一个很普遍的手术。我们做这些关节置换手术的时候呢，也可以采用机器人或者电脑导航辅助我们做手术，会比较精确，假体的位置也比较准确。最重要的就是我们做这个手术，虽然是电脑导航或者机器人手术，都是医生在操作那个机器人。那时候汉群你有讲嘛？你是说你是属于比较不听话的，是不是？对，我到现在有点惭愧了啦，因为我还记得我做 MC 嘛，那时候2个星期后我就上台，rehearsal 加上台大概多多少少5个小时。哎呦，就站着这样子。你太会忍痛了，可是我不建议一般的病人这样做。我们做了手术过后呢，就应该休养一段时间。第一，就是因为我们要伤口复原。第二呢，就是要慢慢让里面的韧带跟肌腱适应新的假体，才可以走动的自然。也应该适量的吃医生配给你的止痛药。因为吃了止痛药过后，才可以配合物理治疗师的运动，以后长期的效果才会比较好。所以还是要保养了哈。接下来呢，我们要一起跟中医师学习强健膝盖的穴位按摩。对，那还有就是西医要教我们怎么锻炼我们的股四头肌哈。王医师，我们准备好了 ，yes， 我们可以开始了。好来吧，来穴位示范。我给大家介绍这个3个穴位，来保健我们的膝盖。好第一个穴呢是叫膝眼。膝眼在这个关节的髌韧带的两侧凹陷处，对，上下有骨，内侧有韧带挡住的，这就是膝眼，凹陷，对，就左右两边，左右两边，所以像膝盖的眼睛啊。OK， 好。用拇指揉按，然后就这样按压这样，一边按一边揉，你做2、3分钟。也可以另外的方法，把这个左手的掌心放在这儿，然后这个食指和中指抠在这个膝眼的位置，然后拇指放在这儿，然后这无名指和小指放在外侧，然后你也可以这样揉。但是如果觉得力度不够，这个掌心也放上。这2只手，对，这个比较更有力哈。OK， 那你也可以这样拉，好像扣进去哈。是。对，实际掌根也在揉那个另外一个穴，鹤顶的。是，鹤顶是在哪一个位置？你可以念一下。鹤顶是在这个髌底
髌骨的底部你摸到那个骨，边缘哈，上缘、中间，然后再往上一点的凹陷，你摸到有凹吗？哦，哎，这个地方，对，就是我的这里。髌底蛮酸的。你也可以这样揉了，哦，顺，这样是 OK。你整个的全部，你看手掌，就3个点都包括3个点都有揉到。还有一个阳陵泉穴，阳陵泉是在这个膝盖的下肢的上端，哎，上端，然后有一个圆圆的骨头，有，哎，它的前下方。前下骨头的前，哎，骨头是圆的，对吧？前圆下圆，哦，哎，你摸到凸出来的骨头，凸出来的骨头，下方，很酸哎，它感觉有一条根在那里，有一条根，你弄到穴位，它就会比较酸，比较酸。对，因为它这个属于保健的穴位，保健的穴。我们做针灸的膝盖的关节里头也是经常用针灸啊。OK。我有听说，就是如果不仅仅是膝盖发炎，或者是你身体其他部位发炎的话，是可以吃姜黄嘛？他没有说吃姜黄可以帮忙消炎。是，有这个说法。姜黄它实际是一种祛风除湿，还有活血止痛的作用的一种中药了。这个药呢还可以走四肢，就是可以驱除关节内的一些风寒湿气，就也是有消炎作用。现代研究。姜黄素可以抗炎，还有抗癌的作用。其实我们西医也同意，我们的研究也显示姜黄素对消炎有很好的作用，所以我们西医也会经常用到姜黄素。了解，好，那轮到你上场了，教我们怎么锻炼我们这个股四头肌，好不好？股四头肌对支撑我们膝关节是非常重要的。如果要锻炼的话呢，不想做深蹲的运动呢，我们也可以在椅子上做这个运动，做出一点，往后躺在椅子，支撑你的背后，把脚伸直，OK， 一只脚提起来，保持5到8秒 ，OK， 1、2、3、4、我们的鞋很重哎，好，又在放松，OK， 你们是有负重的，对，放起来3公斤嘞，然后换左脚，换左脚又在做，上1、2、3、4、5，放松。我可以感觉到它在抖嘞。对，保持5到8秒，做5到8次，一天就可以做3、4次，锻炼我们的四头肌。好，那当然来到最后呢，我们也是想要问一下这个医生哈，我们今天聊到这个膝关节炎哈，对，其实真的学习到很多知识哈。最后有什么要补充的吗？膝关节炎是非常常见的一个症状，所以如果我们膝关节受伤后呢，就要尽早看医生，不要等到不能走路、不能上下楼梯过后才去找医生。对，有一句话讲嘛，就是膝盖好人不老嘛。说得好，那如果膝盖不好呢？就会显老了哈。所以他现在不会了，你现在不会显老，因为你现在膝盖 OK 了。是，最重要还是要好好的保护我们的膝盖啦。没错哈。好，那在这里感谢陈医生，谢谢，还有王医师，好，谢谢6月好汉曲来啊，好，大家谢谢跟我们一起医疗大小事，一起长知识，下次见，拜拜。